台北市富养自然生态公园至湖州山公园拍摄。此处是富养自然生态公园。姑婆鱼一大片绿油油的，公园其中一段步道景色，捷运文湖线灵光站下车，往和平东路三段406巷或416巷都可以，接富阳街或卧龙街都可到达。两处公园连接，毛木耳、白色真菌，蕈类咕咕硬饼小皮伞，红球姜花，大包毛杯菌。
真菌。大花芦荟，细叶雪茄花。金包花。火炭魔草。灵芝。
福州山公园阶梯步道周围风景。顶峰瞭望市区及周围景色。彭奇菊。Lesson 的宝贝鸟休息吃饭时间又到了。
长春花，遇见地上嬉戏的松鼠，可惜没带食物，无法拍摄久一点。金露花结束。